便利商店产业的核心人物，肩负区域商圈经营脉络，莱尔富向新鲜人技术高薪。我们很重要的核心干部叫做储备区经理，储备区经理在我们便利商店商业产业里面是所有人才库的最基本的第一线干部，也是我们未来发展的最重要的人才。这个人才里面，因为他负担了商圈的经营、会员的管理、客户的经营，所以我们需要这个人是跟人高度接触，所以他必须保持对自己有很强烈的企图心，喜欢与人接触，然后想为更高的领域、更高自己的目标去挑战的年轻人来加入这产业里面。那我们给的薪水从33K 到40K 起跳，不含奖金部分。莱尔富优质用人哲学就是全力栽培员工，更愿意借由部门轮调培训全方位的经理人。公司可以提供员工更多的技术技能的辅助，新技术、新领域、新规定，我们都会派员工去受训、去考证照。你不用担心，公司100%帮你投资。在公司的制度里面，我们规设计有每年2次的升迁机会。第二个是我们提供非常很多职位的轮调跟发展，跨领域的通路里面，员工在跨单位的轮调，他同时享有不同的学习，而且他的年资、薪水都受完全的保障。目前在中国有提供5个区块的目前的市场经营，也提供不同的职业发展空间。便利商店是一个跟民众生活非常紧密接触、关联性很高的一个产业，可以伴随着台湾的经济的发展的起伏，你可以去看到、学习到、体验到，这是你人生在工作职业里面的背后里面你所看不到、学习的一个很重要的元素，这是很多职场里面所得不到、学习不到的东西，这是很高的附加价值。你光临咖啡了吗？